鹧鸪天，正月十一日关灯，宋·姜夔。巷陌风光纵赏时，龙沙未出马先嘶。白头居士无喝殿，只有城间小女随。花满室月清衣，少年情事老来悲。沙河塘上春寒浅，看了游人缓缓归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街道上的风光在纵情赏灯的时候与平时不同，豪贵家的纱灯笼还未出门，门外的马儿已在嘶吼，我这白发苍苍的平民百姓没有随从前呼后拥，只有相随作伴的小女坐在自己的肩头。花灯满街满室，月光映照衣裘，少年时的赏心乐事，老来却是悲凉的感受。来到繁华的沙河塘上，初春稍微有点寒冷，看完了灯的游人们慢慢地朝家中走去。